Hello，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是2023年的6月23号，欢迎回到现实人生，回到现实世界。节目开始之前呢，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啊，六周选举要到了哈，非常紧张的哈，因为这个国门呢，昨天晚上呢，他已经公布了呢，他的这个议席分配这245席里面呢，他已经分出来了，就是那个一党呢出战126，然后呢，土团党呢只拿到83个席位呢，然后呢，团结政府呢赢了36个席位了。那么这里先恭喜安华，恭喜阿玛扎黑，恭喜魏公公。哎呀，怎么讲魏公公啊？团结政府先胜了36席啊，所以这样子已经分清楚了咯啊。所以之前的那个我的前辈呢，就告诉我们这个情报嘛，内部情报，他讲那个国门里面啊，哎呦，拉万呐、啊，打斗打，我叫党会跟人家打架，我不知道啊。因为呢，听说那个一党呢，狮子大开口啊，那个口开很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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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不多他通通杀不到完啊。讲真的啦啊。本来回教党就是自己出完的嘛，来245他自己出完就算了嘛，人家是大党嘛，那人家就本来就很大，党本来就很大嘛，他干嘛要分给你土团党呢？干嘛要分给你团结政府36席啊？这样子送给你团结政府36席咩？哎呀，是不是多可惜啊？是不是？他随便放几个什么人上去都可以嘛？是不是？所以到现在呢，可以看出来咯，所以整个国门呢。都不叫做国门哦，就是一个由一党呢一手遮天 dominate 控制的那个国那个那个联盟罢了咯，所以你看，那么土团方面呢，人家又有前两天又传出来了咯，那个丁丁呢跟汉莎展努丁呢，哇，老两个了，多少岁了还在打因为那个汉莎展努丁那天家被官员 check 来他心情应该不好了。看到这个土团党才拿到83，我们是老大，哎，国门里面不是土团党做老大，我们老大拿83，你这个老大怎么当的哈？你这个丁丁怎么当老大的？肯定里面是吵到乱的啦，昨天出来丁丁讲没有了，巴得巴得了，好了啦，好了但是那个裂痕呢可不简单啊，但这个土团党完全没有面子啊，因为这个土团党呢。除了他们的那个马来人的那个议员要上阵呢，他还有臂膀嘛，土团臂膀嘛，土团臂膀是华人嘛，土团党有华人的那个华人加入叫土团臂膀那个土团臂膀呢，他也要上阵嘛，那个36个席位呢是送给团结政府的，那么真正有机会呢跟火箭呢，真正可以赢过火箭的地方呢，或者赢过马华的地方呢，是土团臂，他土团一定派土团臂膀上。特别是直接对马华的地方呢，直接用马华的人那个马华很多人加入土团臂膀嘛，那就是前马华的人呢对马华的人嘛，或者那个有希望胜的，就是土团臂膀去嘛，完全没有希望的那个36席应该是上完全没有希望的，那个白白送完给火箭，大概是就是这样子了所以，哎呀，这个真的是不明白呢，那个党呢？他在这个国门呢，他到底是什么地位啊？好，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个新闻啊。OK，各位观众朋友，这个国门六周的那个议席的分配是这样子，245席里面呢，那个一党呢狮子大开口呢拿了126席，然后土团呢作为这个国门老大呢只拿到83席，然后呢36席呢送给了那个团结政府所以团结政府呢在还没有周选举之前呢已经成功拿下36个席位了。哎，所以你看这个画面呢，我跟你讲呢，华人看了呢，真的是哎呀，你看华人呢总是会出现一个这样的人物，你看我跟你讲，其实很，你丁丁就不要紧了因为丁丁呢纯纯讲 English，昨天也是 English 嘛，他都讲 English 为主的，丁丁英文很好的，讲英文的，他讲英文的马来人嘛，他属于那个中庸先进一点的嘛。但是你跟这个，哎呦，跟这个万万你看这个三巨头当中这个华人人家不能接受就是不能接受，我跟你讲真的是，你看他即使呢，他现在呢投靠了这个国门呢，你看他拿到什么36个炮灰罢了，
这个三十六个呢是白白送出去的啊，三十六个呢啊，直接是送给团结政府了的，所以团结政府呢啊，你们很安心的，他这里三十六个就等于差不多15% 嘛，这15%的议席呢已经啊稳稳的团结政府胜出了，哎，所以他这126里面呢。那、啊、这个一党呢，一党三政的席位呢，应该都是六成胜算的那个席位来的。他一党会打的地方呢，多数都有60%胜利的。然后土团的打的地方呢，应该就是40%胜算的地方来的。啊，大概就是40%胜利啊，很大可能性输掉的。所以真正我们这个纸上谈兵这样谈出来呢，啊，看过去呢，这个六周选举呢，对这个国门呢，它情况不是非常的好。啊，因为他这个白白送团结政府这边呢，他也送了太多了，啊，真的是三十六席呢，真的是这样子浪费啊，因为这个没办法了啊，因为那些火箭强区呢，这些什么呢啊，真的是没有办法啊。好，那么丁丁答应我们一件事情呢，就是这一次的那个州选举呢，不会炒作三阿课题啊，什么三阿课题呢？啊，就是他每次这样讲啦。还有投我们的党呢，上天堂；我们的党呢，啊，是神啊，天堂啊，他们呢，你投他们啊，下地狱啊啊，这样子啊，他们的党啊，是魔鬼撒旦，撒旦魔鬼啊啊，哎，不可以讲这些，绝对不可以讲啊！现在国门自己答应了啊，人家讲说，哎呦，投我们的党一下，马来人会变勤劳；投我们一下呢，华人会变懒惰啊！不可以讲这些种族主义的东西啊，但凡宗教跟种族主义呢，通通都不可以讲，所以丁丁答应的，丁丁是国门主席，国门主席亲自答应的，那我们就拜他，看他到时有没有讲。行，所以这个州选举真的要来了啊，这个水州议会呢，已经解散了。好了，那么昨天端午节嘛，哇，端午节我们受一肚子气啊，结果还是这个我们邓丹青出来讲的这句话，讲一下，我们华人还高兴一下啊，你看他讲说。哎呦，他们屈原呐，屈原，那个邓丹青讲，那你就走完屈原该走的路咯，啊，屈原的最后一条路跳下去吗？你们跳了，跳了你们才是屈原吗？都没跳，讲自己是屈原，啊，都没有做完啊，所以邓丹青 just do it，Nike just do it，just finish it，啊，然后呢，我们是马来西亚吗？那个邓丹青讲说。啊，我们包 ketupat 给你，我们用那个马来粽啊，我们会去那边呢办马来粽啊，讲得好，所以呢有报应的，不要乱讲。你看这个麦给巧呢啊，诶，我在等嘛，那、啊、昨天到他道歉了啊，他说因为有一个他当中有一个叫什么的啊，他讲说那个公务员呢是马来西亚的负担啊，结果道歉。啊，这个麦给琼要亲自出来道歉。啊，其实我还搞不清楚，前辈提醒我，哎，这个麦给琼还没有道歉之前呢，你有没有听到这个什么公务员是负担的新闻？好像没有哦。麦给琼没有出来道歉，现在我都不知道有这件事情哦。那不就是自导自演啊？啊，自己演自己，人知道啦，是不是？啊？这个新闻本来就不好嘛，他这样子道歉，这样不是把新闻热度炒热了啊？所以你们讲，他们是不是沦落到这个程度了？所以做人就是这样子嘛，你当你做什么事情之后，你要想那个因果啊，因果是会反弹的。好像我们念经的那个，你《金刚经》普门品那个，特别是那个你念多的时候呢，那观世音菩萨的那个普门品呢，你念的这所有的东西呢，不好的东西来到你身上呢，你会被。你会反弹回去的，因为呢，你没有那个因果，你受不了人家过来的东西呢，你就像一面镜子这样反弹。人家诅咒你什么，那个诅咒呢就回到他身上啊，甚至呢弹回去的时候呢，他自己中的呢更加的严重啊。所以这个因果理论呢啊，大家要注意一下啊。所以现在看见六周选举的这个情况啊，他这个。已经这样子排出来了之后呢，看来呢，这个国门呢确实是胜算不大。但是这里出现一个很有趣的那个情况哦，啊，那么现在你们看见呢，那个三十六席那个党呢，啊，那个三十六席党呢，啊，如果呢他对上的候选人呢来自马华的话，他应该不可能三十六
全部对上火箭嘛，对不对？那总有一个呢，最少有一个呢会对上马华嘛。啊，假如是马华对上马赛克党，各位观众朋友，你会把这一票呢投给谁？我非常有兴趣，你是会投国门的马赛克党一票呢，还是会把那一票呢投给团结政府的马华工会呢？啊，我想知道答案，所以呢，啊，欢迎大家呢留言讨论。那么，还有最后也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更多消息呢，我们继续给带给大家。那么，我们下回见。